家好，欢迎加入老汤瓦雷基，我是老汤。即便遭到美英两国的军事打击，胡塞武装依旧在控制区北部靠近沙特阿拉伯边境的萨达省举行大规模演习。胡塞武装高层表示，美英的行动解开了也门百姓心中长期以来的疑惑，充分证明这两个国家就是最大的恶魔和敌人。胡塞武装不但要对美英发出最严厉的谴责，还要让他们为这次侵略行动付出沉重代价。就在胡塞武装发表这项立场强硬的声明之后，最新消息是，国际航运监测组织表示，一艘由美国营运、悬挂马绍尔群岛国旗的散装货轮就在临近也门的海域被飞弹击中。中东问题专家表示，这应该是胡塞武装遭到美英多国联军轰炸后第一次成功的报复行动。纽约时报报道，一位不愿具名的五角大厦官员表示，在美英联手发动打击行动后，美军曾经详细评估胡塞武装的受损情况，成功摧毁这个组织90%的军事设施。如果按照常理推断，胡塞武装应该没有还手的能力才对。然而结果并非如此，主要的原因在于胡塞武装把大部分飞弹和无人机都安置在机动平台上，即便美英的打击任务选择在夜间执行。然而当胡塞武装发现据点遭到攻击后，随即下令移动没被摧毁的装备，转换下来，胡塞武装的军事损失约占全数的20%到30%左右，虽然不算轻微，但是没有重到伤筋动骨的程度，让这支武装团体依旧保有相当程度的反击能力。五角大厦官员分析，胡塞武装经过近9年的也门内战洗礼，整体实力已经从最初的地方武装逐渐蜕变成不容忽视的准军事团体。加上近几年来，美国及西方阵营降低对中东地区及阿拉伯世界的关注程度，也没有持续搜集或更新关于胡塞武装的防空资讯、指挥中心、弹药储存和生产设施等重要情报，使得胡塞武装有机会在西方清忽的灰色地带中继续壮大。القدرة على تعقب وقتل ومواجهة الحوثيين وفي بلد شديد تعقيد الجغرافيا ولا في ترصد قواعدهم العسكرية ليس أمرا سهلا في المطلق. كش با تغییر نام به نام نیکولاس استی در حال حمل نفت در دریای عمان بود که نیروی دریایی ارتش جمهوری اسلامی ایران به تلافی اقدام آمریکا در سرقت نفت ایران با حکم قضایی آن را توقیف کرد.原名为苏伊士拉詹号的圣尼可拉斯邮轮，去年因为运载超过98万桶伊朗原油而被美国司法部判定违反禁令，强制卸载油料。伊朗对于这样的做法大表不满，痛批美国根本就是强盗，更加深了两国之间的裂痕。这次伊朗以空降方式扣押圣尼可拉斯号，不但公开承认就是一次复仇，挑衅美国的意图非常明显。由于伊朗一向被视为是胡塞武装最坚定的支持者，所以美英联手打击胡塞武装，伊朗必然不会坐视不管。万一红海危机延烧到波斯湾，那么这两条加起来占全球石油海运量近40%的国际航线，以及占全球约12%贸易线，将笼罩在战火一触即发的高风险中。到时候势必会引发国际航运业及保险业的恐慌，也会影响全球能源供应和价格波动。The Houthi attacks are targeting ships that have tenuous, if any links at all, to Israel. So that's really endangered global shipping, and that's why the Americans say they stepped in. Now moving forward, there's a fear that this could spark a wider confrontation. The Houthis could fire back. The Americans could then launch another round of retaliatory strikes that could draw in others like Lebanon's Hezbollah,or even Iran, which so far hasn't been directly involved in the conflict.甘布瑞尔进一步分析，胡塞武装的诉求看似简单粗暴，就是反对以色列在加萨地区对巴勒斯坦百姓展开的无差别攻击。这样的立场受到许多阿拉伯人的支持，
尽管在以哈冲突前期，胡塞武装曾经在第一时间表态力挺哈马斯，但是随着冲突不断变化，胡塞武装也慢慢淡化支持哈马斯的色彩，反而以声援巴勒斯坦民众为主轴，顺便合理化他们在红海水域攻击以色列籍的船舰，或是向以色列运送物资的外籍商船。这样的理由也足以说服同属于阿拉伯世界的兄弟手足们。尽管哈马斯组织滥杀以色列无辜民众确实天理难容，但是以色列毫不手软的报复手段同样让饱受不公平待遇的巴勒斯坦人面临到族群存亡的空前危机。英国广播公司 BBC 分析指出，虽然包括欧美、亚洲及纽澳等多国发表联合声明，强烈要求胡塞武装遵守安理会的呼吁，停止在红海袭击国际船只的决议，可是胡塞武装却坚持以色列必须停战，否则免谈。只不过这项条件交换却让美国的立场变得非常尴尬。一来，拜登政府已经表明支持以色列肃清哈马斯组织，但对巴勒斯坦人的处境却始终没有一套有效的解决方案。而在红海航运危机上，虽然联合了盟邦对胡塞武装采取了重点打击策略，但又不能下手太重，以免引起阿拉伯世界认为美国是帮以色列攻打阿拉伯国家的误会。毕竟多数阿拉伯成员虽然未必认同胡塞武装及其支持者伊朗，但是整个中东地区却对胡塞武装愿意挺身而出为巴勒斯坦人发声的行动给予正面的评价。相较于美方资助以色列大批武器弹药借以铲除哈马斯的支持，早已经被中东人民认定美国就是阻碍加萨停火的始作俑者。美英动用航母及各式先进战机及飞弹打击胡塞武装临近红海的军事据点，若是从数字上来看确实成果丰硕，但是并没有真正重创胡塞武装的军事动能。庞大的军费再加上先进的装备只收到有限的成效，胡塞武装依旧有能力在红海威胁国际海运线的安全。诚如美联社驻五角大厦记者科普的观察，美英的这场军事行动或许将会为胡塞武装提供一个加入战争的理由，到时候胡塞武装和伊朗一鼻孔出气，一个在北方控制霍姆斯海峡，一个在南边持续出没曼德海峡，阻挠红海航运，影响所及将不是美英两国的损失，而是关系到全球货运及石油流通的时间及成本效益。万一这个问题始终无解，到时候所造成的经济损失势必只能由全球买单了。好了，就到这里，我们下次见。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